孩子打呼噜原因是什么？如闻医生特邀专家全芳，西安交通大学第一附属医院耳鼻咽喉头颈外科主任医师。小朋友打呼噜，它有一个常见的原因，就是我们说的腺样体肥大。腺样体长在哪里呢？我们对扁桃体肥大、扁桃体炎呢是比较熟悉的。我们张口就可以看到，在我们的咽两侧壁有2个淋巴组织，我们叫扁桃体。在这个位置，我们的鼻腔的后方这个位置，我们叫做鼻咽部。鼻咽部依然长得有一个淋巴组织，这个淋巴组织就叫做腺样体。那么小朋友打呼往往是由于腺样体肥大、扁桃体肥大而引起的这个上气道，就是鼻咽部和口咽部的狭窄而发生打鼾的。腺样体肥大往往是由于局部的一个反复炎症刺激，导致我们这个淋巴组织就与这个炎症做对抗，而发生了一个增生肥大。腺样体肥大和扁桃体肥大它属于相同的一个淋巴组织，所以呢它的发病机制也是相同的。最常见的原因就是一个炎症的刺激而导致的，就如同我们日常生活中经常可以看到小朋友他的扁桃体肥大、扁桃体炎高发是一样的。所以腺样体肥大它的原因跟扁桃体肥大是一样的，因为它是一个器官，都属于淋巴器官，所以它的病因往往也是由于炎症所引起的一个肥大。